错过的感情真是遗憾啊！小李，哎，小李，小李，你怎么也在这儿啊？啊，对呀，我们在这做手艺训练，我刚才碰见新人跟他妈妈了，说你在这儿游泳的，我就过来了。那你快回去训练吧。哎，小李，有事吗？你干嘛老逼着我呀？ 没有吧，我只不过是想自己一个人待一待而已。反正你也避不开我，你就多看看我呗，说不定看多了你就顺眼了。小玲，我是真心喜欢你的。啊！哎，你耍流氓啊你！哎哎哎！ 我马上在这扎营，我跟新人他们说好了，咱们一起。小李。 干嘛呢？哦，对了，那个，对不起。啊？你先说吧。哦，就是白天在游泳池，是我太冒失了。没事儿，你不老这样吗？其实我想说的是。 一直以来，我是觉得你是因为误会我才躲着我的，但这两天我想的挺多的，根本不是你的问题，是我跟你相处的方式不对。我既然决定要追你了，不应该脚踏实地、真心实意的。你不会是因为喝多了酒才这么说的吧？啊，不是。 过去的那些事儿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去解释，我也不知道该再去证明些什么了。但是啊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会让你见到最真实的我的，那些什么撩妹套路、花言巧语啊，我不会再跟你这儿用了，因为我知道我自己真正想要些什么。我想要的。 是跟你在一起一辈子，小李啊，我是真的，真的喜欢你啊！我也想过了，我想再给你，也再给我一个机会。 小李，小李，没事吧？我看，破了。去那边坐。哎，没事儿，小伤。不行，伤药。没事儿。看一下这个。哎，真没事，待会儿就好了。听我的吧，啊。
统飞走，统统飞走。当我三岁小孩呢？你看，你笑了就不痛了啊？累不累啊？不累，跟你出来玩累，不累。哎，我停不下去了。